由负责过剑灵以及命运之子角色插画的知名韩国画师金亨泰领军制作的单机动作游戏《夏娃计划》，在去年四月首度曝光之后，如今终于公布全新影片，展示游戏的战斗玩法喽。这次的影片中呈现了夏娃与未知异形入侵者之间的快节奏战斗，角色婀娜多姿的外貌和动作相当的吸睛，但就算如此，敌人依然会毫不留情地对夏娃发动猛烈的攻击。夏娃可以在灵活的回避攻击后触发一小段慢动作，再对敌人展开反击，也能够借由招架隔挡敌人的攻势，再依情况选择下一步的动作。此外，我们也可以看到夏娃能够瞬间移动到敌人身边，使用带有不同特效的技能攻击敌人。最后，在一阵连续招架后，出现了终结敌人的 QTE 指令，以帅气的终结招式了结对手的生命。从最新影片中可以看得出来，游戏的战斗系统已经有一定的完成度，不过依然有一些尚未解开的谜团，像是跟在角色身旁的无人机的用途就还不明朗。想要知道更多详细情报的玩家，就请多多关注夏娃计划的后续发展吧。